三天后，轩辕长风带着万根石柱返回城主府内。他看着谭云，颇有些愁眉不展。谭贤弟，我听说你只招收了180万余宪兵，加上老兵，我们才只有300万将士，这该如何和一气之城抗衡啊？再说了，他们还有上等仙人呢。长风兄，兵在精而不在多，给我精兵300万，我就能灭敌300亿。谭贤弟口气不小啊。对了，谭贤弟，你表妹呢？你让她出来，我想和她聊聊。要不你让我进你的先圣塔找她也行啊。不了，莹莹在闭关呢，不能被你打扰。好了，我要炼制阵机了，没时间陪你了。说吧，在轩辕长风的郁闷里，谭云回到了贵宾阁里。当他来到3楼后，便祭出仙圣塔来，然后带着装有万根石柱的仙戒进入仙圣塔第66层。随后谭云一边闭关，一边操控11柄鸿蒙神剑，逐一在收集的石柱上绘制阵纹。在塔内耗时3个月后，谭云便将万根阵机炼制成功。每根粗达10丈、高达1000丈的阵机，皆绘制有巨大的鳞片，栩栩如生。是时候布置万龙护城大阵了。谭云离开贵宾阁，出现在城主府时，守候在门外的轩辕长风好奇出声。谭贤弟，你炼制好的阵机让我瞧瞧呗。随后轩辕长风操控仙石进入了装有万根阵机的仙界内。他皱起眉头。谭贤弟，你这每根阵机上刻满鳞片，但是每根阵机的鳞片又不完全相同，你这刻绘的是何阵纹呢？这又是什么东西的鳞片呢？龙鳞纹。轩辕长风似懂非懂，随即目露哀求看着谭云。谭贤弟，我对莹莹这冰山美人真是一日不见如隔三秋啊，拜托了，你让我见见她好吗？她真的不适合你。喂，好你个谭云，你到底有没有把我当兄弟啊？我都愿意把我那貌美无双的城主姐姐介绍给你，你看我对你多高意思啊，你都不愿意让我见见你妹妹。莹莹，你和长风谈谈吧。谭云终究是皱了皱眉头。下一刻，一袭白衣胜雪的拓跋莹莹便凭空出现在二人之间。她一双美眸冷冷看着轩辕长风。跟我来。随后拓跋莹莹转过身，便朝花园走了过去。而此时脑海中忽然响起了谭云的声音。莹莹，你和他之间的事情我不参与。你也不要因为他是轩辕柔的三弟就对他有偏见。属下知道。过了片刻，拓跋莹莹便和轩辕长风来到了仙气萦绕的后花园里。莹莹小姐，我曾经不会考虑有一天会嫁给一个男人，现在今后也不会。莹莹，你能否先听我把话说完？轩辕长风看着拓跋莹莹，眼神中尽是柔情。拓跋莹莹抿了抿嘴唇，点了点头。这时轩辕长风便深情地看着拓跋莹莹。在凡间未免时，我对苍灵大陆上的任何女子都不感兴趣。在飞升鸿蒙9天仙界后，我也遇到过很多喜欢我的女子，可我全部都拒绝了。但自从我见到你的第一眼起，我的心便跳动得很快很快，我满脑子都是你的模样。我不奢求你立马喜欢上我，我只求你给我一个守护你的机会。我轩辕长风愿意用一生来守护你。拓跋莹莹冷冽的眼神终究是逐渐缓和，她注视面前这气度不凡的青年，轻声开口。有些事我不能告诉你，我不想你在我身上浪费时间，这样的话今后不要再说了，我是不会喜欢你的，告辞。
拓跋莹莹说罢转身便走。轩辕长风望着拓跋莹莹，莹莹，我一定会让你爱上我的，一定会的。拓跋莹莹脚步一顿，绝不会。拓跋莹莹头也不回。待他回到谭云身前后，谭云向他传音，长风人不错，可是你们真的不能相爱。虽然我知道你没有心脏，却拥有情感，但是爱上一个人很难很难。可是，我还是怕有一天你会爱上他。若真的爱上，那便是你的不幸。你们天族乃宇宙宠儿，若你爱上他之后，你将会承受万劫不复之苦，你明白吗？在我心中，主人是天底下最有魅力的男人。我和主人您相处了无数岁月，我都没爱上主人，怎么会爱上长风呢？拓跋莹莹难得的莞尔一笑。感情的事情很难说的，总之你在我心中不仅是下属，更是我妹妹，我不想让你不幸。莹莹明白。拓跋莹莹说罢便返回仙圣塔之中。轩辕长风精神抖擞，飞落于谭云身前。嘿，谭玄帝，我已经决定了，今生今世我只爱莹莹一人，她若不嫁我，我就等到永久永久。看着轩辕长风情真意切的模样，谭云没有再说什么，只是希望轩辕长风能够知难而退。感情的事情不是一厢情愿就可以了，走吧，帮我布置阵机去。在随后一个月里，谭云在轩辕长风帮助下，将万根阵机分布在了轩辕仙城四周的大地内。而后，谭云便带着轩辕长风直奔轩辕圣山之巅。待来到山巅之后，谭云便祭出一块高达万丈的石碑，屹立在峰巅之上。旋即，在轩辕长风好奇的目光里，谭云持剑在万丈巨碑上绘制出了数十万条阵纹来。长风兄，接下来我就让你瞧瞧你至今都未曾见过的壮观景象。切，我轩辕长风什么壮观景象没见过？轩辕长风不以为然，可当接下来的一幕映入他眼帘时，他整个人震惊的连一句话都说不出来。